为什么有些人睡觉会打呼噜？背后的原因是什么？长知识了。夜深人静之时，大家都已经美美的进入了梦乡，此时突如其来的一声呼噜，把你从梦中吵醒。你望着上铺睡得正香的罪魁祸首，既气恼又无奈。所以，为什么有些人在睡觉时会不自觉的打呼噜？有些打呼噜特别响的人，甚至还会被自己的呼噜声吵醒。睡觉打呼噜有什么危害吗？我们都会发现，当白天工作特别累，整个人都精疲力尽的时候，晚上睡觉就会特别好入睡，几乎是一沾到枕头就立刻睡着了。但是睡着后会不自觉的打起呼噜，平时不打呼噜的人也会如此，这简直让人匪夷所思了。根据科学调查显示，过度疲劳会引起睡觉打呼噜的现象。我们在睡觉时，呼吸的空气由鼻腔进入气管，再进入肺部。呼噜声是由于气流经过狭窄的通道时气流速度增大，引起周围空气共鸣产生的噪音，本质上是呼吸不畅所致。还有一些人在即将睡着的时候，突然会哼一声，然后把自己叫醒了，这也是由于呼吸堵塞导致的。大脑为保证你不会在睡觉时闭气而亡，会自作主张的让喉咙发出声音，从而让空气顺利进入气管。那么，为什么疲劳过度入睡会打呼噜呢？当白天劳累过度，晚上睡觉时，肌肉就到了放松的时间，扁桃体的肌肉也同样放松下垂，但是一般不会下垂到堵塞呼吸道的程度。但是如果是过度疲劳，肌肉在晚上也会过度放松，此时扁桃体就会垂下堵塞呼吸道，从而产生鼾声。同样，如果睡姿不当，也会产生鼾声。在日常中留心观察，不难发现，打呼噜的人大多数都是仰躺着睡，更有甚者张着嘴巴睡觉。这些不良的习惯也会让你睡觉时打呼噜。仰躺的姿势和张口睡觉，使得你的身体在极度放松时，舌根后缩，堵塞呼吸通道，导致呼吸不畅。除此之外，肥胖人群在睡觉时也会因为肌肉压迫气腔通道而出现打呼噜的现象。如果只是偶尔的打呼噜，最多影响到睡眠质量，对身体不会有太大的伤害。但是如果你经常性的打呼噜，并且在睡觉时频繁的感觉到呼吸困难，就需要前往医院咨询检查了。严重的打鼾会导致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，在睡眠中吸入的氧气含量过少，导致血液缺氧，久而久之则会影响到记忆力。打呼噜这事说大不大说小不小，许多人认为我睡觉就是会打呼噜，这说明我睡得香，我睡眠质量好。这种说法有一定道理。打呼噜分为生理性和病理性两种原因。如果一个人日常睡觉就是会打呼噜，这呼噜打的还旋律流畅均匀，声音堪比催眠噪音，那它确实就是个人生理习惯形成的呼噜声，问题不大。而那些一惊一乍的鼾声，间隔特别久，还伴随着呼吸暂停的呼噜声，就是由于病理原因引起的鼾声，可能是身体疾病的预示，还是去医院看看吧。打呼噜影响他人的睡眠质量，那么要怎么防止睡觉打呼噜呢？首先最重要的一点就是睡前不要过度劳累，避免肌肉过度放松。其次，睡姿是决定睡眠质量的一个关键因素。很多人认为平躺是人体最放松的姿势，因此喜欢仰躺睡觉，但实际上科学研究表明，右侧卧才是睡觉的最佳姿势，既不会压迫到心脏，导致呼吸不畅，也更有安全感。最后就是要选好枕头，枕头太高或是太低都不好。睡觉的枕头最好高度在8厘米左右，质地也不要太软，否则累脖子。那么你们睡觉会打呼噜吗？